Ivy 话，疫情爆发，面临史无前例的重挫，佢趁机重组经营策略，新铺计划在暑假开张，咖啡店亦要推出新商品，希望带动销售。南丫岛上亦有提供娱乐消闲服务的铺头，在疫情期间研究新活动，以迎合顾客的新小型消费模式。